Hello， 这里是爱谈恋的一员。有没有发现我们今年拍过特别多的大6座的 SUV？ 然后我有看到朋友就有留言说，玉媛能不能给大家推荐几款比较亲民的6座的 SUV， 适合全家出行的？那今天呢，看来了星光 L， 这是50带给大家的属于人民的大6座的 SUV。我们先看一下它的一个外观，它前脸呢是使用的气宇轩昂的这种灯组的一个设计啊，可以发现呢也是这种贯穿式的，然后后尾灯呢也是贯穿式的，前后呢是相呼应的，然后整车啊它这种表面呢是使用的这种全面镀锌的，也就是说更耐造，确实更符合这个家庭用户的使用需求啊。还有一个小彩蛋呢，就是在右侧的前挡风下面。对，这个呢是柳州的一个地标性的一个建筑啊。这车呢一共是有5种的外观颜色的，然后我们这一款呢是叫做苍松绿。我个人是觉得相比传统的黑白灰呢，看起来会更加的亮眼，而且这辆车在阳光下面呢，对，看起来也是比较有质感的，然后辨识度会比较的高。我个人是觉得作为大6座的 SUV， 空间呢肯定是第一重点。然后我们今天呢就来实测一下啊。然后星光 L 它的一个车身数据呢，车长是达到了4.98米，轴距呢2.95米。那接下来我们就一镜到底来实测一下1.7米身高的人在1、2、3排的状态到底是怎么样的。刚刚一镜到底给大家实测了我从1、2、3排的这个状态啊。首先来看一下，就是2排在保有膝部两全的这个情况下呢，我进入到第3排，膝盖呢是不顶腿的，而且我个人是觉得大腿这一块的承托也是比较到位的，头顶呢也不会觉得特别的压抑。虽然说它不会像其他的旗舰的5.2米的大车啊，就是空间那么的充裕，那我个人是觉得，比如说成年人稍微在3排应个挤，这个没问题。而且3排的一些功能呢，它都是有的，比如说头顶上方的这个出风口啊，包括照明灯这一块呢，它左侧是一个 USB 的接口，右侧呢是一个 Type C 的接口，包括这个杯架啊，这些都是有的。上方这个天窗的面积也是非常的大的，而且也是带这个遮阳帘的，包括说你像坐在2排、3排的小孩或者说老人呢，也不会觉得特别的压抑。然后其实我重点想要聊的，比如说3排有这样几个细节特别的好，它在2排的背部都是有文件袋的，而且呢它是做了这种分层的一个设计，一共3块啊，基本上像小到手机啊、钥匙啊，包括说下方呢可以放一些纸巾盒啊，包括说塞一点宝宝的一些薄的一些衣服啊，都是没有问题的。所以可以看到啊，作为人民的大6座的 SUV， 基本上这些细节点确实还是挺考虑到家用的。它3排的靠背呢还可以进行手动调节，如果想要后备箱装更多的一些东西，你就可以把3排座椅往前这样放倒，可能稍微坐的就有点难受啊。如果说想要坐的舒服一点的话，真的看最大呢是可以躺到这种程度的。第3个细节点呢，就是我们来测量一下这个3排的靠背的宽度啊。测量出来这个靠背的宽度是在54厘米，基本上你看，像比如说3排，正常像我这种体型的人坐2个，我们也不会觉得肩并肩会互相打扰。接着我们来看第2排，这2个呢是独立的座椅，然后星光 L 的前排和中排呢都是带有这个座椅加热的，主副驾呢是还有这个座椅的通风。好，我们接着来看啊，它在副驾的背部，对，是有一个小桌板的。就是还是做的非常的厚实的啊，基本上像兑个奶呀，包括说看个电视啊，放个平板啊，这些完全都没有问题。它在主驾的背部呢，是和2排的背部是一样的，都是带这种分层的一个文件袋的。然后还有这样几个细节点，首先就是它2排的这个头枕，你看它并不是做成一个平面的，它2侧是往内凹的。基本上说想要在2排，比如说长途啊，包括说坐着休息啊、睡个觉呀那些，你头不会乱晃啊，还是挺舒服的。然后还有就是它这2个。对，都是招财猫式的扶手。然后如果说你想要从2排进入到3排的话，把它手动的放上去，整个通道的距离会更宽啊。那接下来我们来测量一下，中间通道的距离190毫米。
我们刚刚进行了测量，这个中间通道的距离是同级最宽的，甚至比某些5.2米的6座的 SUV 都还要更宽一点。你看我刚刚一进到底，从2排进入到3排的时候，也没有特别狼狈，而且呢也没有说侧身，基本上是2个腿就这样并行着进入到第3排的，非常的轻松。我们刚刚进行了测量，从地板到这个车顶上方呢是接近1.2米，所以说你看像3岁啊，包括说4岁的宝宝，对，可以进出自由了。而且呢，它2、3排呢都是纯平的，没有台阶，也不用怕孩子会被绊倒。后备箱呢是另外一个重点。那比如说6座满员的状态下，它的后备箱到底能不能装呢？它标准容积呢是383升，然后大概放下2个24寸的箱子，摞起来没有问题的。然后下方它还带一个101升的下沉的储物空间，那下边的这个下沉空间也是挺大的，放一个登机箱我感觉也没问题。而且啊，它在左侧这儿，对。它还有一个小的一个储物箱，然后大概放下小孩的一双鞋没什么问题。那如果说你3排用不上的话呢，你可以把它放倒，然后整体的容积呢可以扩展到1103升。我们看完了空间，接下来聊一下它的一个座舱和安全。它的座椅呢是使用的人体工学的设计，然后11层的材料支撑的，就是你能明显的坐进来会感觉到主副驾的座椅就会更加的厚实啊。它的主驾座椅呢是支持6项的电动调节的，而且呢你人接触到的部分啊基本上都是软包覆盖的，所以说不用担心这个小孩啊会在车内磕碰啊那些啊。前方呢是15.6英寸的中控大屏，加上8.8英寸的这个仪表屏幕啊。然后我重点想要聊的就是它的一个语音交互，这个速度真的是特别快啊！基本上呢，像几个指令，包括说模糊指令，它都能够听得懂。还有就是，我觉得最方便的是什么？它可以听得懂方言，像是家里的长辈不会说普通话的也没有关系了，直接方言呢就可以对它进行一些指令呼唤了。对它上令，打开左翼通风，打开车窗。还有一点必须要提的就是健康，星光 L 呢，它是通过了中汽的健康座舱的一个认证的。基本上你看我们在展厅进入到车内，基本上没有什么异味啊，像是对这个小孩啊，包括说有这种鼻炎的家庭来说的话，还是相当友好的。最后说下大家最关心的，现在下定有哪些权益？现在呢，新冠 L 已经正式开启盲定了，1000元至高可以享受3万元的8重礼遇。那具体的话，可以到店来详询了。今天看完星光 L 这款新车呢，我个人最大的感受就是它可能不像旗舰级的一些大6座 SUV 给你做的那么的豪华，但是呢，整体呢给你的感觉就是符合家用的，然后呢，空间呢给你掏的非常的明明白白啊。所以说朋友们，如果呢你家是有老人、小孩，日常呢就是需要5、6人满载出行的家庭用户的话，然后可能预算呢没有那么的顶的一些用户，真的可以带着全家老小一起来看看了。